之前，加拿大同印度曾經簽署一項核能合作協議，不過由於細節問題遲遲未有落實，協議內容至今未能實施。本國在貿易方面希望能夠更加深入地進行跟進，但是印度方面對此予以拒絕。今後一個聯合委員會將保證本國能夠更加全面地獲得信息。兩國元首今日在新德里海德拉巴宮簽署了新的核能協議，另外兩國還簽署了一項社會保障協議，避免兩國為設在對方國家的企業人員重複發放養老金和福利。總理夏柏今日對傳媒表示，對雙方簽署協議的內容感到滿意。兩位總理還就加印社區民眾所面臨的一些具體問題進行討論，尤其在錫克教極端主義問題上，印度敦促本國以更加客觀和全面的角度來看待和處理，幫助維護印度各族裔間的和平共處。除了印度總理辛格之外，夏柏今日還在總統府同印度總統穆克吉進行會晤。